胭脂鱼，胭脂鱼早期分布十分广泛，长江流域大多地区都可见到，是著名的高级食用鱼类。由于人为滥捕导致数量下降，通过科学繁殖放流以使种群数量稳定回升。像拔蚌这种原产南美洲的软体动物样貌实在让人难以言表，这样奇葩的样貌在南美自然是没人食用的，但是亚洲移民在那边却将其吃成了濒危动物，被日本人和华人认为是一种高级海鲜。石头鱼，这是一鱼类中毒性数一数二的鱼，样貌十分丑陋，保护色与海底完美融合。它不主动攻击猎物，靠近它时，它的毒液会导致猎物瘫痪甚至死亡。听起来恐怖，但这种鱼食用价值却十分高，甚至《本草纲目》说石头鱼能够治疗筋骨痛，有温中补虚的功效，价格也十分昂贵。苏眉鱼，世界上最大的珊瑚鱼类，眼睛很小，位于头部的上侧位，两眼间隔处甚为隆起，体延长而呈长卵圆形，头部轮廓自背部至眼平直，然后突出，其貌不扬，肉质鲜嫩，在中国是一种高级食用鱼，已成了濒危物种。中华后，地球上现存4种后之一，这是一种古老的生物，其样貌十分原始怪异，自身价值不菲，自古以来在中国也被食用，现已列入2级保护动物，禁止任何单位或个人非法捕杀、收购、加工、携带。